族的厨师们稍微那个冷静一下，你们从来没有见到冰箱里食材就哇！我们来问一下，这个首先第一个印象真的就是非常丰富，而且井井有条，非常的整齐。那问一下香香，这个是你来整理，还是王导来整理？还是 Angela 来整理？还是基本上都是我吧，然后阿姨配合我，对 ，Angela 也会帮忙，安吉拉也帮忙，也会。那这些食材的采购是谁来完成的？都是我会去买的比较多，我们爱吃的，就阿姨会去超市买。就是普通的补货就阿姨去做了。对，重点的就会我去。哦，那这么多水果是谁去买呢？啊，司机去买。哦。对，司机，北京有个很大的菜市场，那里就有世界各地的进口的水果，都会在那里有。哦，就很多人都会去。谢霆锋他们不也到那边去买吗？我去过一次，后来我就让司机拍照。哦，就拍照以后我就画圈儿，我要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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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Angela， 你在这个冰箱负责了什么？啊？你负责的是什么？整理，对不对？我负责吃。不是，是什么？拿东西。拿东西，对，有时候会帮忙拿东西。拿出来，然后呢？吃。这就是燕窝。燕窝，对。燕窝是自古以来的养颜圣品。这是我吃的。王嘉尔，你看香香姐的皮肤是不是好到爆？吹弹可破，这是自然的，这是鸡蛋，这是鸡蛋，哇，高的评价，这半熟的鸡蛋，哎，真的很吓人呢，她真的是保养的，真的很吓人。香香，她刚把这个藏到自己衣服里面，送给你，真的吗？都拿走，别这样，这是什么？谁告诉我这是什么？我不认识这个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是，来，安吉拉说，那个劲儿叫什么？花椒。对，花椒。花椒，这就是花椒本身的样子是吧？其实它是会要发了以后，然后煲汤，是因为花椒是具有最高级的胶原蛋白，对，因为它的那个脂肪的含量特别养颜美容。安吉拉，这是什么？虫草。我一看就知道了。那这个是什么呢？海参。太棒了。那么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是那个萝卜。泡菜萝卜。对。那这个是什么呢？你看像不像一个新的样子？因为他以前没人教过，你再问他一次。好，再来一次。再问他一次。Angela，这是什么呢？爱心。你怎么知道？好，但我觉得每个人的看法不一样，像那个王嘉尔看到都是，比如说像燕窝呀、这个花椒啊这些，我看到的是，这也有点，这个是不是小朋友吃不了啊？你能吃吗？一点点。你们家谁最能吃辣？我妈妈。其实辣椒腐乳，我觉得有一瓶就够了，就是有一排，而且呢，这下面还有2罐这种，湖南人看到这种就流口水这个掉嘞，这是什么呀？做辣椒，这个特别辣。我去湖南，我买了1罐之后，我吃了半年，你知道吗？所以现在在北京生活了这么多年，其实湖南人的胃口是没有变的，对吧？对，一定要有辣椒。可是为什么会有那么多的那个腐乳？腐乳啊，哪来的？我妈妈给我寄的。我妈妈寄啊，妈妈就是经常会寄一些那个湖南的。哎呀，我们女汉子上身了。就会寄那个湖南的辣椒啊和豆腐乳啊、萝卜干啊什么的来，而且每次寄妈妈就是会一箱一箱的寄过来，有的时候就会分给那些邻居啊，楼上楼下大家都开始吃辣椒了。哇塞，好想跟你做朋友。那到我们家来拿呀，我们家那些熏鱼啊什么特别多，真的吗？哇，对，就是家里这些人主要照顾谁的口味？都会照顾到。对，王导喜欢吃什么？他特别爱吃那个，你说，Angela 说，他特别爱吃肉。什么肉？猪肉、鸡肉、牛肉，什么肉都爱吃。吃肉就爱吃。难怪你们看他为什么那么胖呢？因为专业黑爸爸，实力黑爸妈第1名。
香姐，我看王导的微博，他现在厨艺可挺好啊。对对对，他会做。那是王导做的好吃，还是阿姨做的好吃呢？当然是老公做的好吃啦。我女儿是属于最捧场的，像我是从来都不下厨房啊。但是有时候我女儿有要求的时候，我就会去帮她做。可能我觉得做的并不是特别好，但是我女儿永远会说：“妈妈超好吃，太好吃了！妈妈你做得太棒了。”哇，就是你，哎呀，你就这么小就妈妈做菜好不好吃？爸爸做菜好不好吃？你是因为为了鼓励妈妈，让她为你多做饭，还是就是真的觉得妈妈做的好吃啊？真的觉得。真的觉得。你怎么眼睛湿了？啊？哎呦我的天哪！怎么了，宝贝儿？妈妈做的太少了，下次多做一点。你知道妈妈为什么要带你来这个节目？她就是要跟这么多非常会做饭的叔叔阿姨学一学，回去也跟你做好吃的。然后我刚才有个特别惊人的发现，这是你写的吗？什么？她的字写得很漂亮哎！哇，比我也写得好。写的什么字啊？她写你好，我是安吉了，她就自己在这写，这写得很好哎。安吉也写了，安吉也写了，安吉你看一下，安吉写的超棒，这是什么？我们安吉里面还有，里面还有，打开里面。里面还有，哇，印象派。画的锅包肉是不是安吉？画了一盆菜，画了一个锅包肉。画了一盆菜，对。好，我们继续再看看那个冰箱里有什么好的东东。哎，这样这个是不是那个林依轮的那个？对，因为林依轮嘛，我们是10几年的好朋友了。他喜欢做那个酱，各种酱，他要超过老干妈，他是老干爹。他这个辣酱是好吃，他的小孩好像跟安吉拉是同一个学校，是一个学校，但是他的孩子太大了，他的已经毕业了，对。所以给安吉拉选择学校是用什么样的标准去选？因为国际学校和国内的学校，当时我们也是选了很久。他的性格嘛，不太喜欢太多的那种束缚啊，国际学校可能就个性一点这样的。我也是国际学校的。是吗？对。So you speak English? Yeah. 哇哦，Yeah 的口音很 native。因为他读的是那个英国的学校。OK。再聊几句嘛。What's your name? Angela. How old are you this year? 8. What's your favorite subject? English. 我跟你说，学霸都是很难决定的。如果每一科都很喜欢，不喜欢学习。对，你可以问他最喜欢吃什么，我觉得。What's your favorite food? Apple. 哇，这很喜欢苹果。Do you have 微博？ You what？ 你有微博吗？你又要他 follow 你吗 Do you want to follow 王嘉尔？李莹，你帮孩子选学校主要的考虑的是什么？因为我觉得孩子在长身体。那给你的孩子选择学校太简单了，找个好厨师就解决问题了。那丽，你会不会担心，就是孩子在外面吃的不好，然后到哪儿都给他带便当？并不会，因为在家都吃得很健康了嘛，所以我们到外面去的话，其实我都没什么限制的。所以 Angela 在学校会有粉丝吗？不管是同学还是老师，有吗？对不对？那么他们要你做什么？要你签名吗？还是要怎么样？还是就是喜欢跟你玩？跟我玩。就喜欢跟你玩，是不是？你在外面看到有人找你签名，你会开心吗？认出你来，你开心吗？还行。开心。那如果老围着你拍照呢？不开心。这个不开心是不是？跟你打招呼是很好，但是不要老是拍你，对吧？因为老师拍我，而且那样也不礼貌。讲得好好啊。那我们安吉呢？